拜登跟一群抖音上面的妖魔鬼怪在白宫见面，那当然内容都是垃圾啦。拜登是一个非常厉害的人，他的超能力就是把所有东西都变成垃圾。可以想想看，一个人可以把美国全世界有史以来最强大、最正直，不管在军事上、经济上、能源上、教育上，都是最强的国家，在短短的两年内变成史上最大的笑话。能源要靠进口，粮食要靠进口，战略储备石油全部用干，教育全世界最烂，但是却可以教育出来一群全世界最骄傲的一群妖魔鬼怪。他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厉害。那这段影片，这段垃圾令人找不到形容词的亮点，就是他在跟我们之前报过一位变性人的对话。这位变性人叫做Dylan Mulvaney， 是一个没有人认识的男人，然后在抖音上面用很恶心、极度不尊重、过度贬低的方式来模仿女人，爆红的变态。就是我们的文化的程度可以从我们爆红的人物来解释。如果我们文化很好，很在乎信仰、道德、美德，很正直，爆红的可能就是 PHC 啊、AI News 啊、DK 啊、奶哥啊这些探讨圣经价值观的东西。那如果说我们对于学术科学很在乎，就会有爱因斯坦、Robert Boyle、John Dalton 之类的。那现在爆红的就是抖音上面的妖魔鬼怪。这位 Dylan Mulvaney 之前是一个没有人认识的男人，有一天早上起来决定自己是个女人，在抖音上面在 YouTube 上面就开始装疯卖傻。就在短短的一瞬间，他就在抖音上面爆红，一堆各式各样的人追踪他的 IG、 Instagram， 各式各样的大公司排队着给他钱，要他来代言啊还是什么之类的。然后白宫邀请他来跟美国总统说话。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会创造出越来越多的变态，因为你只要变成一个变态，你就可以有特权，你就可以插队，你就可以合理的打压女人。各位可以想想看，如果拜登今天要邀请一位女人来讨论现在女人面临的问题，美国有上亿的女人可以来探讨这样的议题，但是我们的国家不在乎女人，所以他邀请了一个男人去白宫讨论现在的女人，在他眼里，你们女人做得不够好，不够变态，要像他那个样子才可以。我们就从第一段影片开始吧。这段影片是在讲有一些州，共和党控制的州很可怕，他们要呵止小孩变性，就像我们加州就完全不会有这样的问题。总统大人该怎么办啊？以下是拜登的回答。Mr. President, this is my 221st day of publicly transitioning. God, and, love it. Thank you. I am extremely privileged to live in a state that allows me access to the resources I need, and that decision is just between me and my doctors. But many states have lawmakers that feel like they can involve themselves in this very personal process. Do you think states should have a right to ban gender-affirming health care?I don't think any state or anybody should have the right to do that. As a moral question and as a legal question. I just think it's wrong. No. Okay, God hate you both. 诗篇97篇第十节 Let those who love the Lord hate evil. 然后没有什么比变性小孩更邪恶的事情了。不过很好，你就继续这样子，把这样子的想法带进其中选举。这将会是美国建国以来的一个污点，永远会被记录着。他不只是在那边支持变性小孩，他是在说你不应该有权利保护你的小孩，保护你的小孩应该是犯法的。这里指的是在讲说变性儿童，儿童变性而已。每一个州在讨论这个议题的时候都是在讲小孩。现在全美国没有任何一个州在说成人变性手术是违法的，就算我觉得很恶心，我觉得很糟糕，我觉得成人也不应该可以有变性手术，但是事实就是所有的州只是想要保护小孩而已，只是避免让小孩去变性而已。所以美国总统在这边说的就是政府没有资格来呵止这些变态的医生去摧毁切除小孩的性器官。所以跟我刚刚说的一样，如果民主党想要把这样子的想法带进其中选举的话 ，do it。然后接下来有一个比较长的对话，
我们也来看一下。Thank you. And it feels like Republicans have turned trans and non-binary people into this thing to blame society's downfall on in some ways. And this narrative is not only dangerous to our mental health, but also our physical safety. And particularly trans women of color are being murdered at an alarming rate. More than any other group of people. Thank you.How can Democratic leaders be more effective in advocating for us trans people in our families, in our lives, in our opportunities? I'm not being facetious when I say this, being seen with people like you. No, I mean it. I genuinely mean it. People fear what they don't know. They fear what they don't know. And when people realize, individuals realize, oh, this is what they're telling me to be frightened of. This is the problem. This is, I mean, people change their minds. People are just don't know enough to know. And it's not because of intellectual incapability. It's just lack of exposure. And I think that it's really important that we continue to speak out about the basic fundamental rights of all human beings and the idea that what's going on, you know, in some states, I won't get into the politics of it, but in some states, it's just, it's outrageous, and I think it's immoral. The trans part's not immoral. What they're trying to do to trans persons is immoral. 是的 okay, it's outrageous, 令人发指的 it's immoral, 没有道德的不去破坏阉割小孩就是没有道德的，就是令人发指的。首先，我必须说，这些东西全部都是假的，没有任何数据显示有人在攻击，然后在谋杀那些变性人，就连攻击同性恋的数据也都是假的。你上一次看到一个人因为他是变性人所以被屠杀的新闻是什么时候？上一次看到一个因为一个人是同性恋所以被谋杀的新闻是什么时候？左派这么在乎这样的事情，那样的人都可以进白宫了。如果真的发生这样的事情的话，他们不会像2020 George Floyd 那个时候一样24小时 CNN 播放吗？这一切的数据全都是假的，只是他们这些假装的专家跟教授随便丢出来的数字出来而已。他们只是把所有死亡的变性人数或者是他杀的变性人的这个人数全部搜集起来，说这一切都是因为仇恨变性人、恐跨性别的这些人，就跟每个国家使用恐同跨性别的死亡人数一样。所以说，根据左派的数据来说，只要有一个变性人死了或者同性恋死了，就绝对是仇恨攻击。如果没有这些仇恨攻击的话，这些人是不会死的，不会被杀死，他们是得永生的。但是如果你看每个个案的话，你就会发现数据上有没有变性人是被谋杀的？有，被谋杀的原因跟一般的人被谋杀一模一样，私人纠纷、贩毒、黑吃黑、卖淫。所以说，为什么变性人被谋杀的人数会比较高？其实就是因为他们这一群人比一般的人更常参与这些高风险的活动，贩卖毒品、卖淫、开什么毒品趴之类的。如果你去看报告的话，你就会发现，就算这些人比一般的人更常参与这些高风险的生活方式，他们被谋杀的比率还是比一般的人还要低，而且低很多。在美国，每年平均这些变性人被谋杀的比例是比一般的人低三倍。去年2021年，全美国有45个变性人被谋杀。根据普查，全美国有160万的人认为自己是变性人。当然，这个数字每天都在成长，所以160万中的45人，这个谋杀率是 0.002%， 这个就是他们说的全国危机。那美国所有人的谋杀率，就是所有被谋杀的人的这个比例是多少呢？是 0.006%， 所以普通的人死亡被谋杀的比例是比他们这些变性人还要高三倍的，但是他们可以去白宫说他们自己一天到晚被杀。你可以想想看，他们真的在害怕吗？就算没有这些数据，他们真的在害怕吗？各位还记得疫情刚开始的时候吗？就是不知道新冠肺炎是什么样子的时候，害怕是什么样子吗？还记得当时亚洲人在纽约大街上没事被打的害怕的是什么样子吗？你觉得这位 Dylan Mulvaney 看起来是有在害怕的吗？
然后还有刚刚那个影片的后半段，拜登说很多的人不够了解，了解的人不够多，曝光率不够高。我完全无法了解他在说什么。现在变性人的广告不够多吗？你在 CVS， 你去 Target， 你去 Coles 上面摆的那些东西，然后每个彩虹旗那些衣服不够多吗？他说的东西我真的是不了解，他的解释更不了解。几乎每个保守派的人都在问问题，都在问政府，都在问校董会为什么要这样做，为什么要把这些性教育放在学校里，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但是都没有人回答，没有人回答说为什么这些方式是对我们小孩好的，对社会好的。我们只要一问问题，我们就会被说成是仇恨，没有同情心，没有同理心，然后是国内恐怖分子，然后我们的言论还有我们根本就不应该在这个世界上。